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徐国勇，欢迎收看《全国第一用》。昨天晚上，相信许多人都和我一样关心我们台湾羽球的选手林良佩。果然，林良佩在这个金牌战中不负所望，为台湾夺下了巴黎奥运第一面的金牌，全国都嗨到了最高点，为金牌举国欢腾，没有错。不过网友觉得国民党好像怪怪的，国民党好像是来蹭声量的哦。朱立伦发鸡排，不过朱立伦为什么没有纠正他们自己国民党的立委翁小玲所说的林良佩夺到金牌是中国人的骄傲啊？林良佩羽球拿金牌是中国人的骄傲，他是来跟中国人对打耶，他叫台湾耶。翁小玲和在奥运场边这一些小粉红，这一些中国人来打压台湾观众拿海报，赛后又吃台湾的豆腐，跟这些小粉红，请问翁小玲跟这些小粉红有什么两样？而为什么朱立伦竟然可以保持缄默？我国羽球男双拿到了金牌，柯文哲当然也不会错过这个抬高声量的好机会，他称赞林良佩是台湾之光。不过他现在心理上可能又七上八下，因为金化城再度引起各方的关注，会不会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每一个人也都在看这些议题，真的值得大家好好来探讨。尤其这一次的巴黎奥运，到底看到的国民党立委的态度是什么？他们是不是和中国人站在一起呢？真的越探讨下去，也许大家火气又越大。不过我们还是先来高兴一下林良佩，他得到了奥运有史以来有关羽球双人羽球的第一次可以连续得到金牌，这是历史的第一次。那我们先来介绍我们今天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的财经专家，我们的徐庆王，庆王，永哥好，大家好。来，再来我们的立法院荣誉顾问陈柏惟 ，Thank you， 来了 ，Thank you。再来我们的台北市议员洪婉珍，婉珍，永哥好，大家好。我们的时事评论员温朗东，朗东，大家好。好，我们看到了政治学博士王志胜，志胜，永哥好，大家好。当然还有新北市市议员我们的陈伟杰，伟杰，永哥好，大家好。来，我们先来看一下台湾金牌开张的林良佩击败了中国卫冕。奥运金牌，卫冕，奥运金牌，我为什么再讲一遍？因为这是有史以来有关羽球双人羽球的第一次，在奥运的历史上，这是第一次。我们看个相关报道。我是站的差不多都没睡，大家知道原因吗？连续两届，连十二胜，不仅仅是得到金牌，还破了奥运的纪录。他们赢的时候倒下去，我是跳起来，真的有够高兴。赖总统到里昂脸书留言，谢谢林良佩带给全台湾的感动，感谢他们展现韧性，鼓舞了所有台湾人民，还笑说看留言就知道很多人和他一样激动到还没入睡。其实总统还打了一通电话到巴黎，亲口恭喜里昂和王麒麟，对他们的表现赞不绝口，很谦虚，他说感谢教练，感谢全国人民做他们的后盾，大家都集气为他们加油。翁小玲说狂贺中华队羽球双打二度奥运夺金，中国人的骄傲，被炮轰双面人包牌，但是翁小玲不觉得自己有错。几小时后脸书又发文说，看到奥运男子羽球双打都是两岸中国对战，感到无比光荣，不管谁赢都是我们炎黄子孙两岸中国人的骄傲，还解释自己其实微信也有发唱国旗歌的影片，结尾还说支持宪法中华民国，不过贴文才发五分钟立刻又删除。我们现在大家全民欢腾啊，大家不管是怎样的心情，我们都是为我们的林良佩来加油，共同都是我们的骄傲。听到翁小玲三字，朱立伦尴尬转移话题，翁小玲争议一桩接一桩，这番中国人说让自己成为箭靶。所以我们看到的林良夺金上台领奖，全场大唱国旗歌超大声，所以表示你看有很多的台湾人去参加，其实也看到更多的外国人为台湾在加油，这可能是在奥运史上台湾参加以来也是台湾的第一次，第一次有那么多外国人替台湾在加油。
所以震撼了整个球场。那网友看着看着都哭了。林洋配金牌二连霸，这个能够羽球双打，在奥运能够卫冕二连霸，这是奥运史上的第一次，由台湾创下的历史。赖清德开玩笑的说：“嚯，这全国应该放假一天。”当然我知道他是开玩笑，大家也知道他是开玩笑，但表达了台湾人民快乐的心情。我们看这是怎么一回事？所以从这里来看，真厉害呢，不简单呢。当然嘛，真厉害。你知道昨天晚上多少人是在盯着林洋配的比赛吗？这个那个时间点哦，你知道有很多本来应该哦，像台北市有很多外面本来应该有很多人的，但是呢，大家都聚集起来在干嘛？看电视啦，然后看转播啦，看的就是林洋配的比赛的过程。然后呢，看到林洋配，你知道那个时候，像我就是标准的球迷，标准的台湾球迷的心态。什么叫标准台湾球迷心态？你知道吗？看到他领先的时候呢，哇，我帮他加油继续看下去。然后看到呢，人家追上来了，看有点落后了，赶快把他关掉，想说这个会不会是我带在他的那个比赛的状况，然后不敢看，然后等着他跟我说他又领先了，然后再赶快把他打开来继续看。所以我们就是标准那种球迷的心情，你知道吗？看到最后哦，这个三局打完终于赢了之后呢，哇，大家都很高兴，尤其是哦。各位，你要看这次奥运里面有三个很重要的特色，跟以前是不一样的，尤其是跟上次东京办奥运的时候，这真的不一样。第一个是你看到这一次呢，外国人替台湾加油的人真的变多了。这是我看过这么多的比赛，第一次看到那么多外国人替台湾加油。对，而且主动喊台湾，台湾喊很大声。这是表示一件事，台湾站上国际舞台，而且开始有很多很多的外国人，他可以分别出。什么 Chinese Taipei，Chinese Taipei 连我们自己都不知道什么东西的时候，突然间大家知道，哦，那就是台湾，这是最重要的一点。对，这是最重要的一点，这是第一点我要讲的哈，跟过去不一样。第二点还有一件事情不一样，什么不一样呢？是我们台湾的民众到现场去替我们选手的加油的人也变多了，而且用各种的方式呢，把比如说台湾的意象啦、这种东西带到现场去，去替台湾的选手加油。所以随之而来第三件事情是，这也是史上我们看到几乎是最多哈，中国的干涉到处都是。玻璃新隧道，只是看到台湾长相这样子一块也不行，也要把它抢走，什么东西都要抢走。然后呢，看到过程里面这次非常的多，所以这三个都是过去没有的。但是我们还是看到说，这个林洋配的组合仍旧写下了奥运史上的新纪录，就是在羽球的双打里面，他的金牌是卫冕的，这是一个纪录。然后这是由台湾人写下来的。然后第二个，这里面当然也看到一件事了，就是。这个李阳跟王麒麟哦，李阳看起来呢应该是要退休了，所以今天有一场访问呢，其实让大家看的是有点鼻酸的。是什么访问呢？是今天大家记者去采访这个李阳跟王麒麟的时候呢，这个问到他们两个对彼此有什么想法的时候呢，李阳就说：“这个谢谢大宝贝，我要下课了。”他的谢谢大宝贝讲的是谁呢？当然是讲的是王麒麟嘛。但是我要下课这句话呢，当然也意味着说，这是他最后要待在球场上。之后王麒麟有说，今年当然台北还有别场啦，可是呢，这一场等于说告诉大家会是林洋配空前绝后啦，也就是说，但这两场的卫冕呢，会替台湾创纪录。但之后呢，这个林洋配呢，就应该就不会再出现在场上。可是我们要看一下、这个图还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哈、很有趣啊、这次在过程里面，我们有提到啊。台湾被打压是最多的，而且我第一次看到哦，你知道吗？选手在颁奖的时候哈、这个林洋配在中间嘛，对不对？一堆中国人拿着五星旗在后面一直要窜出来，前几次都没有这么夸张哦。这看起来被交代任务，然后一直要把五星旗拿出来给大家看。结果你知道负责转播的这个艾尔达、艾尔达他的主播，这个黄长豪主播说：“我们专注在金牌的金色就好，忽略后面红色的东西。”他讲这句话，然后下面一堆那一堆网民的在下面留言叫好，你知道吗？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在这一次啊、这种干预跟打压很多，可是呢，对我们的选手来讲。一样打出金牌给你看，所以呢，第二个中国的因素呢，这当然我们没有办法排除，可是我就很好奇一件事了。今天让大家最大讶异的是，国民党的不分区立委翁小玲为什么要去讲说这个林洋配啊，去讲说狂贺中华队王麒麟、李洋羽球双打二度奥运夺金，中国人的骄傲哇！这件事传出来的时候，勇哥，你知道多让大家觉得多讶异吗？他讲是中国人骄傲的时候呢，记者还想说他会不会是人家故意的哭手哈、假造他的话，然后还去采访他，而他很大方的承认哦。但更妙，一度还传出来说他给中国的微信看一个版本，就是中国人的骄傲，但给台湾人看另外一个版本，所以整件事情莫名其妙这个在过比赛过程里面，台湾的选手努力的表现自己，得到了金牌，然后台湾的民众
抵抗着中国的打压到现场去加油，然后中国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呢，在告诉大家说这个。恭喜林洋配啊，王麒麟跟李洋，然后说他们是中国人的骄傲。那请问，在过程里面这些打压、这些干预，难道中国国民党的人都没有看到吗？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讶异啊！中国国民党看到那么多中国人在球场打压台湾的意向，连台湾的地图等等都不准拿出来的时候，没有讲半句话，没有吭一声过。我们看看翁小麟怎么讲。先来看这个哈。贺林洋夺金，朱立伦今天党中央发200份鸡排，有没有在蹭声量？大家都在问。好，林洋配奥运夺金，韩国瑜自曝看比赛好紧张，感谢让世界看到台湾。我觉得韩国瑜的这一个讲法还四平八稳，还不错，比朱立伦好太多了啦。哦，你去发200份鸡排，大家讲啊，你在讲什么？为什么你对这个人的讲话都没有评论一下？大家看，翁小麟。狂贺中华队王麒麟、李洋羽球双打二度奥运夺金，到这里都还好哦。突然间来一个中国人的骄傲，而且他讲，汪小麟说，人家事后访问他，他怎么讲？我们本来就是中国人，没有错啊。就搞到现在，连清华大学都觉得耻辱无限。为什么？因为他在这个po上去的时候，你用汪小麟，他后面来挂号新竹清华大学。所以清华大学的学生，我看现在是爆表、爆气、暴怒，很火大。你汪小麟讲的话，为什么把我们新竹的清华大学给挂在一起呢？所以呢，林洋配夺金竟然称是中国人的骄傲，汪小麟微信发文遭骂爆了。民进党团说：“你到底是为哪一队加油啊？”就朱立伦替他缓颊说：“是我们的骄傲。”所以换句话讲，朱立伦也没有反对。汪小麟讲的中国人骄傲，所以把朱立伦跟汪小麟讲的话加在一起，变成我们中国人的骄傲，这就是国民党的态度，这就是国民党的态度。所以看到这个，难怪汪小麟高兴得很，朱立伦也高兴得很，是我们中国人的骄傲。因为当大家看到这个旗帜升上来的时候，看到，你看这都是中国的旗帜，当他们在领奖的时候。故意拿很多中国的旗帜、五星旗去站在哪里？站在林洋配的后面，所以才会哦。主播说，我们不要看后面的红色，我们是要看金色的那个金牌最重要。所以哎，从这几个来看，朱立伦加上汪小麟是我们中国人的骄傲，一起在讲上面挖歌啊。咱先讲欢喜的啊，王麒麟、李洋赞，林洋配赞，这咱台湾第一个连庄的啊，连庄无简单呢。连庄伊爱派着顶一届冠军的压力来对付着后一届的选手，这第一点。那第二呢？台湾要讲到连庄，头前还佫一个要甲大家报一个吼，这个叫许淑净，但是伊的第一届冠军吼是伊先摕第二名银牌，啊，八冬后要战的时阵讲金牌抓到有用药啊，啊，所以递补冠军，所以伊无连庄的压力。所以第一届有连庄压力，而且挑战连庄成功的，就是咱这道的男双羽球啊，直接爱甲因恭喜啊，总统报告一下，先卖放假，因为前两礼拜风台假已经歇两天了，所以中小企业真动心，唔好赶紧决定。你咧开玩笑？开玩笑算吗？开玩笑，我嘛甲开玩笑一下啊，这真欢喜的代志，台湾的体育，你啊会记得较早吼有一句话。叫做金鳌，金鳌出国比赛得冠军，摕金牌，光荣倒转来。这句话咧讲的时阵啊，表示啥？出国摕金牌第一鳌嘛。但是迄句话咧讲的时阵，台湾都毋捌摕到金牌，迄阵都毋捌摕过金牌。一直到朱嘛毋是朱慕言哦，一直到后来地动的啊，亚动的嘿，啊个台军刀，慢慢咱才有去个摕到。所以。台湾要伫奥运会当出赛，这个已经第一坎有小寡难度啊，吼，代表国家；第二坎你该争甲，大家人拢赢，吼，这无简单，谁都打不过。但是爱讲到还有人咧右后骹，这个叫翁小麟，翁小麟啊，咱这个中文讲叫做称，我顶下讲称这个称那个，我想讲台语应该要安怎讲称，我来想想，叫哥，你安怎？哦，还过来哥啊！中国咧看翁小麟，就是即起也过来哥啊，是安怎？安尼哦。
哥啦，无啦，哥哥就是称的意思啊。哦，我咱南部用。咱讲哥哥的啊，哥哥，就是一滴哥，就是一滴哥，系啊。啊，就是啊，迄隔壁的哥。哥金啊啦，哥啥物啦？系啦系啦，哥的啦，哥的啦。中国咧看王小林，就是即起的过来哥啊，啥物意思？国立清华大学啥物意思？台湾有一个，中国嘛有一个嘛，所以用清华大学像咧伊啊那志愿作官作好读册，对不对？伊咧用哥的，吼，这第一点，第二讲中国人的骄傲，伊是发伫对。发伫微博，意思伊即个物件要有中国人看的嘛？意思就是讲，吼，咱中国人的骄傲，吼，台湾的即个体育选手嘛，是咱中国的金牌。伊的意思是安尼啦。但是用高的人的野心，人的讨厌嘛。迄中国无要报台湾的比赛是一回事，无要甲台湾娱乐是一回事。但是因咧看台湾人咧写家己台湾的民主，伊嘛看作袂起啦。坦白讲。吼，我一届含中国的即个朋友咧开讲吼，迄阵我搁伫中国咧做电影。伊咧笑台湾的时阵，我阁兼对抗咧。啊，边啊有一个吼，有就伫遐讲对啦，你讲的拢对啦。啊，台湾的遐细粒要安怎甲中国比？遐台湾人哦，伊即马一个讲出来，遐中国会颠倒变面，啊，甲歹讲，我会当甲亏啥？凭啥？你凭啥甲亏啊？伊迄是欺你、用你的所在，你是迄间人亏。结果迄个中国人，伊嘛是逐工咧亏台湾，啊，我嘛逐工亏中国，咱两个好朋友。但是因着做讨厌这种类似着背骨来插的行为嘛？你台湾人，你爱讲啥物中国人的骄傲？所以这其实嘛是有正气的人吼，这咧讨论这件代志。像那王小林要安尼做，啊，你白目吼，那如果那照着中华民国宪法的版本啊，迄阿强也是偷窃中华民国的。所以呢，那如果要支持中华民国国民党要安怎做，你知影？电台的招牌吼，迄中国迄改中华民国，啊，讲啊，迄牌啊吼，迄即马金牌、银牌迄吼，迄中华人民共和国阿强啊偷窃。啊！以后等咱收复反共大陆的时阵，迄摆闲话哦，那王小林安尼讲，迄就赞，即起的，吼、哦，即支的。但是伊唔敢，伊干哪呐？要食豆腐，吼、哦，食体育选手的豆腐，啊，要红哥，吼、哦，啊，我也是中国人，也中国的骄傲。我简单讲啦，即道的比赛，人讲体育凝聚国人选手，比如讲我支持台独的嘛，平大伫遮咧，甲你有诶无诶，啊，差这差迄。但是啊，那第一届用政治语言出来跳出来讲的，竟然是汪小林。你若讲伊关心体育就算了，根本这些人也无差吧。所以我简单甲大家报告 ，Google 这通人用，吼、哦，你去搜寻大陆奥运奖牌，伊跳中国；你若搜寻中国奥运奖牌，伊跳中国；啊，你若搜寻中华台北奖奥运奖牌，伊跳台湾；啊，搜寻中华民国奖牌，伊嘛跳台湾；啊，搜寻台湾奥运奖牌，伊嘛跳台湾。这都是两个无同款的国家，妈假搞！囥做伙，啊，搁像迄家己是化学博士，底下咧积德体育，歹看闹亏。嗯，我看到汪小林讲说这是中国人的骄傲，朱立伦说这是我们的骄傲，两个人合起来叫我们中国人的骄傲。哎、欸，这下去国民党有够落惨啊！正经的有影，今日拄到足侪人，大家拢咧骂将，啊，国民党啦，唔知影要觉醒吼，迄个敢若吼黄伟汉讲的，都不知道你们的错在哪里。所以看到我们这一次在奥运里面看到中国的打压比以前更加的蛮横，更加的绵密。你要看看是不是输不起？台湾林洋配在今中国小粉龙集体崩溃抱怨裁判啊，输了输啊，他说是裁判不公。欸、奇怪的，中国人这么厉害哦，中国人都不会输的哦，每项都要赢哦。我们再看这个镜头，奥运羽球金牌战，中国派人盯梢。外国观众傻眼，加入挺台湾。这个人，中国人，四日羽球男双决赛时，不少人拍到这位中国女士拿着手机在保全身边指点没收对象，因为她说：“哎、欸，这里有台湾，那里有台湾，那里有台湾的旗帜，那里有台湾的意象。”中国异议人士表示，对台湾的比赛，中国一般都会派人到现场盯旗帜，再举报给奥运，不是这样子而已。他盯各种旗帜，连台湾这个地图都不可以修出来。好，球迷应援物又被抢，他用心拼台湾地图，遭中国记者一把抢走，离谱影片疯传在这里。中国人巴黎奥运包夹硬抢台湾的旗帜，他还原神秘的 SOP。为什么叫下场惨？因为中国他们有一群人专门来对付台湾的，如果他没有对付到，回去中国他会很惨，下场会很惨。所以呢，陈立甫教授说，中国神秘黑手包夹抢夺台湾应援物的背后真相是外交战争，首要目的是消灭台湾出现的可能性，
抢夺旗帜的过程中，一旦有人跌倒流血，发生所谓的流血冲突事件，就会上升成社会司法事件。所以想尽办法，所以中国这次是想尽办法要来对台湾各项要来打压。不过也同时看到了一件事，我们在所有的国际赛事里面第一次看到那么多的外国人声援，包括各国的人，不止法国人，各国的人，我们知道还有美国人拿着台湾的旗帜。为什么会全世界这么多国家来挺台湾？所以朗东，这次可能是有史以来看到那么多外国人挺台湾。对啊，也是中国打压非常强力的一次哦。因为上次东京奥运的时候，台湾拿了12面奖牌，然后后续也有呢，赖清德总统也顺利的当选。那中国现在很担心说，如果这股爱台湾、团结台湾的一个气势延续的下去的话，可能会对亲中派、对中国要并吞台湾非常不利。就要做几个层面的打压。第一个哦，昨天的这场精彩的这个比赛啊，照理来讲，中国他们是世界第一的这个排名呢，应该要全程转播来看一下到底谁输谁赢。就一开始说不播哦，因为敏感因素，我不知道他们这个梁王配世界排名第一的有什么敏感到没办法播。第二结果呢，后来呢到了播到第二局的时候，他还开始播，为什么？因为他们前面看到第一局那些所谓的旗帜什么都已经被他们收起来，被他们检举光了，他们觉得好像安全了可以播。可是第二局打一打不行啊，快要输了，我们快要被2-0淘汰了，又开始又不播了。所以原本说不播，后来看发现旗帜 OK 又播啊，播一播发现又输了之后又不播哦，这是他第一个用转播的这个方式来去降低呢国际社会对于台湾的一个关心。第二个事情是丁场的事哦，昨天呢他们这个我们拿了冠军之后，马上呢就有台湾的一些球迷啊很热心的拿出了一个台湾的一个模型出来，说时迟那时快，一瞬间就被抢走。他一瞬间被抢走，意思是什么？不止一个人在盯场，中国类似的盯梢事情是分布整个赛场里面，甚至有责任区的。也就是说呢，你知道哪一个人拿出了这个旗帜，然后旗帜有任何代表台湾的，甚至拿一包包包、拿一包乖乖都不可以，直接把你收掉。从他们熟练的动作会发现，之前还有一个杨小姐，她也是拿一个台湾的相关的这个旗帜嘛，是有三个中国人，一个负责卡位啦，一个负责抢旗啦，一个负责让座啦，会有一个分工分进合集的一个方式进行攻击。那第三个就是最可恶的，就是台湾的这些有一些内应型的这个立委啦，像是翁小林这样，他就说哦，为了什么中国队呢？这个很开心啊，中国人的这个骄傲，这让人觉得说你好像回到30-40年前你要反攻大陆的那个时候，你在现在去讲中国人的骄傲就很怪嘛。现在是台湾队打赢中国队，你怎么不帮台湾的这些健儿加油？你去帮呢这个中国说中国人的骄傲，然后结果朱立伦发这个200份鸡排，我认为那就是翁小林的遮羞布了，就拿那个200份鸡排来掩盖他找出来的不分区立委心向着中国，认为中国人骄傲这件事。翁小林还不止哦，他呢还是这个记者访问他，他又说我没有啊，我没有讲错啊，就是中我们都中国人啊。然后事后又发了一篇脸书的这个文章，在那边再解释一遍，还是强调他这个中国人的这个论述。结果因为被炮轰到，真的受不了，脸书又给他删文，又把他拿走了。也就是说，对于台湾人来讲的话，你自己心里面想要跟中国谈判，要谈和九二共识，那是其次。至少你在运动的这个场合，你不要在台湾队获胜的时候，还要帮中国人去吃台湾的豆腐。我讲的大部分台湾都不会接受。我相信很多想要替翁小林辩解的人都会说啊，他说的中国人就是中华民国啦，想要来这一套。翁小林不是在讲中华民国。翁小林如果是在讲中华民国，他直接在年初都讲中华民国就好了。他为什么不敢讲？因为他是在中国的，要给中国人看的，所以他的心态是这样子。那朱立伦说那是我们的骄傲，所以大家讲加起来就我们中国人的骄傲。这写的病现在棒，结果呢还发200份鸡排，鸡排是好吃啦，吃照吃啦，阿骂照骂啦，这是我听今天听到的网友讲的。那你要发我们就吃啊。我们吃是因为要庆祝这个林良配，又不是要庆祝你国民党，对不对？本来就是这样子啊。不过看到中国的这些小粉红，尤其欺负我们台湾，但是里面有一件很有趣的是，我看到新闻，有一个美国人，他当然了、蓝眼睛、金头发，他拿着台湾的旗帜，结果人家要跟他没收，他跟那个要没收的保全吵起来。我相信啊，吵到最后，听说那个保全啊。后来转身就走，就没有再跟他抢旗帜。我觉得原因是因为他可能跟他讲，我是美国人，我告诉你这是言论自由，
拿任何东西，这是我的言论自由。你抢我的，那我准备 我准备告你，你抢夺我的东西。所以那可能是一听，嗯，我这不是台湾的，这卖力啊。其实，在狮子会以前国际年会的游行，也曾经发生过美国的狮子会的狮友拿台湾的旗帜游行，因为中国也是在国际狮子会打压台湾，不准拿台湾的国旗。结果美国的队伍拿台湾的国旗，美国人也没也发多，中国人说哈啊那安呢？所以啊，其实台湾如果我们拿、啊、德不孤必有邻，所以从这里来讲，看到这一次中国小粉红集体的崩溃，哎，这小告李破的威胁，是，刚讲是人家中国人的骄傲。其实刚刚勇哥你已经提了嘛，就是说对于我们的这个说法啊，当然就是说，其实他这个翁小玲委员他提的是中华民国的一个概念。那只是说啊，我觉得确实就是说这样的一个概念到底符不符合现在的一个民众的一个需求哦。当然我还是觉得说，翁小玲委员他因为说真的，他现在是我们国民党的不分区立委，我认为他的言论虽然他代表他自己，但是其实因为他是不分区，也代表党的一个立场哦。所以说真的，我站在我在长期在基层服务，我还是真的建议翁委员未来在发言上还是要特别的谨慎小心呐、啊。维杰有一句话比较有趣的是，当他讲说，这是中国人骄傲的时候，记者去问他嘛，你为什么讲是中国人骄傲？那你应该解释说，我指的是中华民国人的骄傲，对不对？不是，他不是这么讲。他说我们本来就是中国人，没有错啊。他也不讲中华民国、哦，他还是强调统属一中啦。我觉得他的概念应该是这样的，但是我刚刚已经讲了，他现在是翁委员，他的概念就是共产党的想法啦。他的概念，他现在是翁委员，不是翁教授。他的任何的言论都代表党，某种程度代表党的一个立场。所以我觉得说，不管是从党的角度，或是地方国民党基层的角度，我认为他未来应该要谨言慎行。而且我也知道说，也有很多我们的党公职民代有跟党中央反映说，希望主席应该跟他在沟通上，因为他已经也不是第一次对于这样的言论有出现这样的一个问题哦。所以我想一路下来，我们尊重。我说真的，我个人来说，我尊重他的言论，但是呢，我不认同他的说法。哦，伟杰，我觉得这个不是个人意见呢，这个是中国国民党在做政党外交呢。对，我认为在这样体育这个部分，我认为不管是任何政党，不管你要称中华队也好 ，Chinese Taipei 也好，台湾也好，我认为我们就是希望我们台湾的选手，中华的健儿都要银牌嘛。所以你是谴责翁小玲？我不认同他的说法，我已经讲过了、啊，我尊重他的言论，但我不认同他的说法。不过哈、哦，朱立伦也很蛮有趣的，明知道他讲错话了，他要帮他解释，他说是我们的骄傲，他强调这个，我们让人家网友说哈，我们是台湾还是中国啊？啊，我们 Chinese 台北跟中国跟 China 一样吗 ？Chinese 台北跟 China 一样吗？所以啊，人家讲说我们，所以啊，他现在合起来变成我们中国的骄傲。哎、欸，国民党现在是这个态度啊、喔。我们的意思就是代表台湾2300万的同胞，是这样、喔。我可以很肯定，主席的意思一定是这样。哦，那这样子就还好了。对，哦，这样子是不错了。对，但是问题是，哎、欸，我们的网友不是这样子想的。现场切割翁小玲，不是切割翁小，我刚刚讲的，哦，他我尊重他翁教授他的这个对于宪法的一个理论跟他的坚持，但是我说你还是要回到实务面，就像我们在教书，我想这个智胜老师也在教书，有理论跟实务嘛，理论跟实务未必能 match 嘛。那你现在还是要先回到看实物、啊，再来推展你的理论、啊。来来来，智胜，来，提到你来，你先讲来。智胜 cue 到你了。不，理论跟实物能不能 match， 这是在上课是可以。可是那句话，刚才我也讲的没有错。翁小玲，你现在是中国国民党不分区立委，像台媒哎，朱立伦嘛，他是代表中国国民党的，那代表中国国民党啊，不分区立委的立场和态度，不就是应该代表中国国民党吗？是啊，你在微博上面发，我要特别想要在微博上面发。我在座我们来宾的，不要走了，在座各位观众们，哇，这然后有在用微博，欸、有微博账号的举手来，现场，没有没有，微博是给谁看的？给中国人看的，哦，给广大13亿的，所以他是在捧中国人的，就至少是在向祖国报告，这是中国人的骄傲、哦，他是在跟祖国报告，他在遂行三民主义统一中国的概念，你不要这样子一乱打。
这一点我完全支持伟杰，要不然他微博是给大陆民众看的嘛。伟杰这句话大家都在笑了，三民主义统一中国真的吗？所以这有进程嘛？以前是开始反攻大陆，打败共匪啊，对，他加进去我就消灭共匪。我们后来就不用武力打败共匪，我们要用意识形态打败共匪。当时后面是这个样子。卖光啊啦，因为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只是一个笑话啦。不过我要继续来讲，刚才讲为什么要讲，特别提醒大家，翁小林是做沟通，我们讲不分区立委，像铁梅啊、朱立伦嘛，翁小林有多少次在这种所谓的你说对于这个台湾的概念的错乱，跟一般民众之间的差距如此的多大？连刚刚议员都讲到说，其实。可能他们国民党党内可能有很多人有意见有想法。我真的我听到国民党党内，我今天碰到一些国民党的好朋友啦齁。当然政治立场大家不一定会一样，但是真的是翁小林应该害他。你只要讲到翁小林齁，大家讲啊，国民党会叫这口海死。对啊，你主席提名、欸。真的呢，你们很多人这么讲、欸。我们会认为说，至少他还可以写中华民国的骄傲。啊是啊，对啊，他有吗？他不敢、欸、他不敢写中华民国、欸他可能觉得多打两个字会很累，是不是？这也行，这个我也不知道。我觉得这个话有意思，多打两个字，当一个教授多打两个字会很累，这样叫他教授也太勉强了，也太痛苦了。然后最好玩的是，很多清华大学的学生，我碰到一个清华大学今天呢、啊、他很火大，他说翁小林。你要去当中国人，你就去当中国人。你干嘛把我清华大学给扯进来干什么？你后面特别强调说新竹的清华大学，他为什么要这样子？啊、就他特别又要想要自己当的是台湾的立法委员，可是又要去这个追捧他这个中国的状况，所以他两面要搞这个东西。可是我刚才还是要讲一句话，就是说朱立伦，你作为党主席，你的责任不是只有在你发鸡排。如果国民党这种立委，而且是大家都已经不认同的状况之下，你的态度、你的立场是什么？你要不要负这个责任？你要不要出来跟大家讲，就是说，你要不要去节制翁小林如此每次都颠三倒四的言论？对，现在很多人说，哦，国民党有这个人太棒了，欢迎国民党继续提名他为不分区，他会把国民党玩得很快乐。他把国民党玩得很快乐，给中国共产党，中国共产党，大家在现在真的有这个声音，真的哦，所以啊，这个蛮有趣的哈，婉珍，今天你在基层现在听到的风声是什么？有关翁小林这个。我明明就觉得昨天是一个就是举国欢腾的事情，各位翁小林赶紧不记蠢，还有什么少打两个字，我都觉得伟杰好可怜哦，你应该有很多话讲不出口，对不对？我干嘛攻这个东西？你们根本就要谴责他，为什么你只是你拜个伟杰嗨啦？不是啊，都是在谴责。恭喜在，今日那是伫民进党发生这件代志，民进党的人告民进党的民意代表告有可能喝假困，有可能诶。我告诉你，民进党的基层搞不好就要求哈，对啊，你离开民进党。对啊，那为什么你们纵容这样的人？而且重点是，你今天说他是国民党朱立伦你负责好了，200块的鸡排来帮他遮羞布一下。我是觉得你小家子气以外，这件事情你还没该不被我给提，然后说我们，然后也不讲清楚那个我们是不是中华民国，是不是台湾？像那个伟杰哥说的2300万人民同胞的这个感觉，那我们其实都没有讲清楚，然后就放纵他这个样子，然后把这个好好的一个体育赛事搞得这样一锅这样子政治味这么的臭，我真的觉得翁小林你到底是怎样？近期马多马谁啦？我比你大，然后现在这个也呈现的真的很大。刚刚讲到很多，其实这一次吼，我感觉就是看到中国大陆一种心态，就是他们过度自卑的一个自大的作为啊，在现场在那边收东收西，然后不准台湾的地图出现。我看到一个更扯的报道是说，不只是你台湾地图秀出来被收也就算了，还有人是带着白纸进去耶，北抓你去哦。他说我进去，我在想我要画什么，我要写黑马白塞。白纸革命，所以拿白纸不行，不行，不行哦，是很丢嘛，是给我公白塞，这都不可以带。然后最扯的，不可以带白纸。对，然后连这个，这刚刚也讲到嘛，这个带饼干也不行哦，乖乖也不行哎，然后带这也看不出是什么东西，因为他说还要出动翻译机来扫描标语哎，连乖乖都没收，什么东西都查了。为什么？为什么共产党啊？这个
用这种方式，然后去跟这些保全讲来没收乖乖，为什么？我也想不通。要是我拿乖乖去他没收，我真的我会告那个保全，嗯，我会告他抢夺罪。所以那个呼应勇哥刚才讲，毕竟法国是一个民主国家。对，那我有台湾的朋友跟勇哥一样，就台湾朋友在法国最近有赖有联络，他们说是真的，旁边都做外国朋友嘛。对啊。他们拿东西进去，然后外国朋友看说，就直接把他拿去帮忙加油。对啊。因为他们也连外国人都知道说，你台湾人黑头发、黄皮肤的，你拿着如果这种中文的标语、台湾够的这种教育，都会被保全。最离谱的是外国人拿，没事，假如一个美国人拿，那些保全不敢去抢。我朋友也是这样。为什么？因为中国的这一些料别啊，大家看，像这种中国的人士，好，拍到这位中国人士，他们在那边指示那一些保全说，哎，有台湾意向什么时候？他不敢去指示美国的，不敢去指示其他国家的，金头发、蓝眼睛的，他不敢去指示，为什么？因为他怕引起国际纠纷。可是他专门针对台湾，所以这一次为什么会有那么多外国人？直接帮台湾加油，他不是主动拿的，主动拿，是主动拿。这跟在我在国际狮子会看到的一样，美国的国际狮子会的狮友帮台湾的狮友拿中华民国国旗，没有一个人，没有一个美国人呐、啊，国际总会的人本来要去制止说，哎，你们不可以拿台湾的国旗，哎，因为什么什么什么哈，哎，中国啊，什么什么什么契约啊什么，可是美国人拿，他不敢去抢，为什么？在美国。拿任何国家的国旗是言论自由，他如果敢去抢的话，我看会被那个美国人告，而这一告可能今年两亿公不得了。所以啊，最后呢，你可以看到一个笑话哦，啊，但也不是笑话，是真的故事。台湾的狮子会的成员拿美国国旗，美国狮子会的成员拿台湾国旗，他们交换，然后跟他讲 ，For you, at least for me, OK, we exchange, 对不对？哎，这个以前没有发生这样。最近这种事情越来越多，这怎么看？对啊，中国越来越阿爸，越来越阿爸的下场就是让更多的国家来协助我们台湾，这就是你们想要的吗？那刚刚勇哥刚刚讲到，这一次我们真的看到那个画面是干嘛就惨吧个啦，就是明明我们要看羚羊配，可是后面就一大堆这个红色的东西在那边闪来闪去，是我觉得真的是唯一美中不足的地方。但好在那羚羊配也是有练过的，那时候最后拍合照的时候，他们还真要坐下来躲开后面的拉萨米亚，就是不要拍到那样的东西。拉萨米亚。拉什米亚都是黑暗暗的黑拉什米亚，对哦。但是黑马是重点吼，我刚还是要回到翁小林，因为今天我真的看到这个新闻，我真的是有够气的。我特别去翁小林的脸书给他翻了一下，真的是你要嘛吼，你哪被大声吼，你都真正从头到尾弄就大声，就说我们是中国人的骄傲。你不要在自己这个台湾人比较常在用的脸书，你就说他们是台湾之光啊，你干嘛？双标，然后呢？结果呢？民众也不买单，在你上面呛你什么？你赶快放弃台湾籍啦，改入籍中国，回归中国，拜托您喽。然后不然就是说，中国人拿的是银牌哦，少拿台湾的骄傲往中国贴金哦。那再来是后来讲说，你要不要把立委辞一辞去规划中国？再来是，哎，为什么微信发中国人 ，FP 发台湾之光？你组织习近平可能会不开心哦。同样不要的是，人家只会写 AB 合约，结果你是 AB 祝贺文，想要两面都讨好，每个月领台湾将近20万的薪水，你好意思吗？哎，现在已经不是将近20万，现在已经超过20万了。好意思吗？不还可以好好换性质的吗？所以啊 ，Thank you， 这才靠离谱呢。哎，啊，这中国。中国国民党怎么、欸、什么时候穷穷垮赖，好像跟中国共产党差不了多少，怎么会变这样？来看这台就对了。第一，我穷穷串通起来啊，咱制作单位有够有智慧。咱第一在讲啥？讲中国的电视唔敢报这场比赛。第二在讲啥？讲在场的中国料白啊，甲工作人员的手机啊，串通起来啊。好、哦，安那，因为伊若报会看到台湾嘛。哦，还看到台湾的，即个有诶无诶，啥物图啦、创意啦。文宣呐、啊，所以伊啊中国个了尾啊未超好，伊啊敲电话去等伊北京讲，哎、欸，啊未处理好，吼一世界拢台湾的支持者，歹啊！即若报伊，人就知影台湾是一个国家，吼、哦、啊另外一方面，迄边咧丢毒的啊，要报唔报，串联起来啊，有够厉害。但是就即个林焕仪荣誉顾问的角度，甲大家分享一下，我2020年当选的时候，我甲大家改护照，哪有印象无？嗯，哦，恁即马出国的护照，英语是台湾，啊。这个中文是中华民国，啊，迄个时阵吼，咱有研究过一个问题，这改护照，毋知影中国会甲咱骂无？啊，你敢知影后来我怎处理？我讲伊袂甲咱骂，中国敢有承认咱国家？中国敢有承认中华民国？无嘛？伊若甲我骂护照，表示承认阮，
你给上好打电话给因咩？嗯。后来迄个护照换过啊，台湾人出国因为疫情的关系，出国顶管写 Republic of China 惊死，拢叫伊小房间门门看你有毒无？到台湾了拢安全，厝里大家拢嘴笑目笑哦。台湾水准足高，恁的护照百几个免签。所以今仔日你若伫法国去用操作的时阵，如果对方会当沟通啦，对方若无要多沟通用抢的，你就只好录影。但是对方若会当沟通，你问伊，恁敢有承认咱是国家？啊，若毋是的话，你插我要野啥？对不对？你中华诶国际奥会顶管无注册一个国家，无注册一个国籍，无注册对一个名袂当用呢？你凭啥讲咱这是政治语言？那有你要唱，咱来讲，你即摆有啥物问题？你也讲我听。其实我甲大家讲啦，国籍本身就是政治语言啦。任何国家的国旗，在本质上都是政治啦。这乖乖呢？啊，乖乖是有够离谱啦。是台湾拢要唱呢？是啊，乖乖啊，去用唱，迄是有够离谱啦。伊真个问题是台湾这六个英里，伊哩袂当看到。乖乖啊，也袂使提。真的阿伯吼，因为伊是绿色啦，不只有加绿色金牌啦。啊，佫有一个，佫有一个甲 TAIWAN 六个吼，用台湾最有名的美食啊，用一挂甚物真奶鸡排啥货，甲做六个哩，迄嘛用抢呢？迄嘛去用抢真奶嘛？迄是因为台湾，那毋是因为国籍呢？所以我讲吼，反正就台湾伊拢袂使就对啦。所以中国咧打压台湾哦，是无所不用其极，包括在国际的这些社团里面。迄民间社团呢，迄个无关系呢，啊，所以讲伊嘛是竭尽办法要打压啦，吼，所以让大家来看讲，实在是中国实在是恶极啦，好啊，但是台湾老是有一些在台湾的协力者，老是喜欢呐、啊、拿五星旗在台湾耀武扬威，10月1日的中国国庆日，拿着五星旗上我们的玉山耀武扬威，还自拍，然后传说占领。玉山呐、啊，所以啊，我做内政部长，我们在去膜拜10月1日不准登山，我要你去顶馆翕啦。啊，若无因哦，走去顶馆学白母吼，足麻烦的啦。所以啊，规矩买。所以啊，大家一想讲，会奇怪，那会安尼？在这个时候看到中国老我明星对台两手策略，共军无人机绕台，学者批霸权心态，防中共渗透发展组织。绿委要修国安法，最少关10年，罚1亿，我赞成啊。但是呢，国民党反对啊。国民党说，民进党明明是拿抗中保台当成骗票工具，好意思说要修法维护国安吗？所以他们反对修国安法。民众党也反对。哎，奇怪，修国安法把它修严一点。阿伯这些人，老是在台湾讲话来看外国。然后呢，豆丁加崩啊，豆卡棒，米田共，哎，这个在台语是这样讲，所以哎、欸，这小靠离谱呢，所以智胜看到这些问题，哎，真正的气势呢。是啊，孟雕就看到有国民党的立委会讲这中国人的骄傲，你就可以理解为什么上个会期地方刚结束哦，民进党他通过这个推动各式各样的国安修法，全部都被挡掉。哦、全部都被挡掉。好一点的是在委员会就不见了，更惨的在程序委员会完全排不进去。哦，沈柏阳的这个提案、哦、我印象中他提一个案子，就是那个要如果你到中国的话，立委要报告那部分被挡11次，就是完全没有排到委员会的情况之下、啊、如果这些案子这是对台湾的国家安全是好的，哦、你为什么要挡？哦，结论就从翁小林。那句话就可以知道了，因为中国人的骄傲，这不可以在这种为中国的这个组织发展上面再去做更多的阻挡。我们那时候就是蓝白这种对于国安修法，其实它很多、啊、国安法哦、两岸条例哦，然后这个国家情报工作法哦，然后还有陆海空军刑法等等，你把这些法则提高，请问有错吗？如果现在中国的这种渗透代理人遍地开花，各式各样都有，连我们的立委都会情不自禁地喊出中国人的骄傲的时候，我们把相关的刑法提高来吓阻为中共来发展组织的这些，对不对？当然对啊，民众支不支持？支持啊。那民众支持的，为什么我们的立委你不是应该是要这个站在跟民众站在一起吗？如果是民众支持的法案，你怎么会拒绝？你怎么会反对？啊，一定后面有更大的力量在告诉你，这个不可以，哦，这个不可以通过，这个不可以支持，
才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了，从修法到奥运的这种，我把它叫里应外合，你就可以看到说，事实上真的这种跟中国在唱和的在地协力者，其实真的无所不在。嗯，所以 thank you。欸，修个国安法，国民党跟民众党拢反对呢。欸，奇怪啦，较早吼，卖讲什么违反国安法，较早跟他讲哦，人家问一个蒋介石去世，问一下蒋经国说，欸，你有没有交遗产税？欸，请问这个可不可以？咱今嘛讲这闹啥？做正常的嘛吼。欸，这样子判无期徒刑。那个人是个英文老师，政大法律系毕业的。你知道他被判无期徒刑，那个人叫白雅灿。哦，林可林不知道这样台，林可林年纪较小啊，我较老。他只是问蒋经国说：“你有没有交遗产税？”啊，你袂使呢，判无期徒刑。你们知不知道这个故事？啊，如果按照现在来讲，修国安法最少关十年，法医小哎、欸，本来就应该嘛。为什么他们要反对呢？为什么国民党要反对？国民党当时是把问蒋介石去世，问一下蒋经国，你有没有交遗产税？国民党把人家关无期徒刑呢？现在说要修这个，国民党说反对，那我就用国民党。因为啊，那这个国民党即马原本是一粒日头嘛，因党会中是圆圆嘛，啊，外口有十二尖嘛，啊，所以即马吼，国民党甲迄十二尖同款，因为民进党即种啊，啊那拢围伫外口为反而反，只要民进党提，伊就无爱嘛。啊，已经完全无讲道理，无讲理论，甚至连国家都无爱。我讲较坦白，讲较粗鲁的，就是安尼啊。你啊看因基层的吼，咱真优秀的伟杰议员，基层咧走，你讲阮是中国人，人一定唔转乎你嘛。但是安那，因中央就是有这种意识形态啊，唔只提名这种人做立委，只好来遮辩解。啊，对着国安的问题嘛是同款啊。伊中央的人，即国防外交的委员，都已经强得等于甲投降，无啥物两用啊，对不对？青菜林啊，啊，讲国防拢怎啊讲呢？因为你也知影，像咱查甫人做兵，一年当哪位三当两当，一年十个月，一年十一个月，啊，到一年当，啊，到四个月，咱人生，互你活食到六十岁、八十岁、一百岁，你嘛伫遐两三当的时间尔。所以国防的物件吼，机密足悬，啊，佫足深，若毋是专业的，你讲拢听无。所以只好呐。那青菜因老爸母，那然后以我这言较起哩的，七年级以上的，拢对着这边的印象真歹。一个叫民进党这种尔，衫也甲你改 ，S 腰带也甲你改，钢盔也甲你改，啊，潜水艇也甲你做，飞龙机也甲你升级，物件也甲你买，好啊，毋捌看过台湾国防这强的啦，惊死人！啊，安尼咩啦？无，只好为反而反嘛。你敢有听过国民党学了一点？而咧一件，民进党做了好诶。伊讲讲哦，你前进国造有够赞，国民党伊准备起拢起袂出来。伊讲讲哦，有够厉害，美国诶迄个坦克车，咱甲套二三十档，伊拢无会荷兰。你民进党即种着买会着？无可能。政治上呐，只要咱甲民进党叫一句话，摕着一张票，伊就会好。所以呢，对着即个物件，伊绝对毋敢改，绝对毋敢啦。你无可能，即世人无可能去同意民进党诶案啦。但是安那，这敢毋是好代志？这是啊。是安怎要修这个国安法？讲一句简单的啦，阿兵哥退伍，你去中国嘛去管制啦。嗯。啊，若一个什么，这个国家机密安全望会到的，一挂什么院的啦，什么安全的啦，望会到的去中国嘛去管制啦。啊，若退休公务人员哦，退休几年来去也要报备啦。啊，我问你，若照这个逻辑来讲，你总统要去就足困难啊个。若照这个逻辑来讲，你会有比兵哥较重要无？当然啦、啊，啊，都有嘛，这是修法逻辑，这都不是意识形态。你基层要顾，基层要管制，你如果报备尔，敢有足困难？嘿啦，我啦，我搁兼一个人签三刀名嘛，无要紧，你国民党一个名都唔敢签，这敢有讲要顾国家？所以理论上，咱要比上顾国家是安尼。你要修国安法去中国三刀，我来讲，改我国民党提案判七刀，啊，你唔只比阮搁较顾，伊唔是啦，伊连签都无爱签啊，嘛无对案呐、啊，啊，这就是安那。这就是恩故啊，吼，对着中国恩啊，我们很好啊，中华民国很好啊，然后我们两岸一家亲，国共一家亲，恩故啊，啊，袂用做正常人啊。其实啊，蒋介石甲蒋经国吼，蒋介石跟蒋经国吼，会为观察跳起来吼，甲国民党献水配正经的，开枪都有嘞、欸。
无啦，开枪，咱袂用个讲野枪，咱台湾哦，枪支是不自由的国家，嘿，不可以随意拥有枪支。哎，你的时代有。兴趣配合啦，嘿。我讲足奇怪，迄阵国民党拢讲啥物？你知道？三合一敌人，你们知道什么叫三合一敌人？有啊、哦，唔知哦，捌听过无？拜托阿强啊。哎，哦，你捌听过？三合一敌人就是台独分子、共产党、台独分子、共产党，这两个是上重要的。甲斗阵，啊，所以啊，这两个啊，伊讲哦，台独就是共产党，共产党就是台独，抓到都要判死刑。啊，正经三合一敌人抓到是判死刑的呢，我袂骗你啦，正经的啦。三合一敌人抓到判死刑。啊，搁一个是党外啦。啊，党外当然了。早期讲的，只是名词上三個。名词上嘿，好安尼。啊，实际上是咧讲这两个，就是你主张台独，没有拥护蒋中正、蒋经国。你主张台独，没有拥护所谓的中华民国，然后呢，你就是共产党，等于哦，等于共产党，这叫三合一敌人。啊，这哦，就让他俩清散。啊，所以啊，不可以质疑蒋经国、蒋介石，质疑像白雅灿呢，我咧讲拢是历史呢，咧熟悉的呢，真是判无求情，你们可以 Google 啦，我唔是凊彩甲您讲讲的。傅联辉咧，因老爸就是党外分子啊，主要中国迄、那个。所以我讲给你听，你讲雷震嘛，嘿啊，伊个就是。所以我讲给你听，这种的拢是三合一敌人，所以等于呢，所以台独等于共产党，就搞半天，原来哦，台独不是共产党，台独是跟共产党对干的，反而是国民党现在变成共产党。这是什么代志？我即马是发生什么代志？那时代变了呢？所以我到现在还想不通。我在当兵的时候，国民党一直叫我们什么叫三合一敌人，三合一敌人，三合一敌人。所以啊，我突然间怎么三合一敌人？三合一奶粉呢？可能咖啡啦，咖啡包啦，咖啡包啦。所以我刚刚想无。好了，所以哈，咱节目哈，我是要让大家回顾一下历史。我相信我们观众去请。哎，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不是观众机前面的电视，感官艺术，感官艺术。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较少年的正经唔知我讲这个历史。好，我打断你讲白雅灿的代志。爱看这代，只不过质疑蒋介石有没有交遗产税，竟然可以判到无期徒刑。在座六个没有人听过，你拢唔知。啊，我正要跟你讲，你等于 Google， 真的啦。爱看这代，知影台湾的历史。所以啊，那种情形之下。有一个人应该知道这个历史，因为那个人是48年制，比我小一岁而已。那个人叫做柯文哲，号称智商157，但是我在节目中我做早了跟您讲，他绝对没有157。我在私底下跟很多朋友吃饭，用我的专业，因为我是特教老师，我做过几百个学生的智力测验，我是真正有牌照的会做智力测验的老师。当然啦，我这30年没做，30几年没做啊。哦，有一些技巧也忘光了啦，现在被这智力测那个顶，还要重新训练。但是我告诉你，我当时就是这样子，所以我知道柯文哲的157是假的，绝对没有157，因为他没有被做过智力测。你怎么证明你是157？不要跟我讲做预官的智力测，预官智力测那个不算呐。好，啊那预官智力测，问同学爸那个一堆啦，我不会骗你啦，比你多。我搞不好是160，我只是忘记了而已啦。因为那个没有什么那个有题库嘛。智力测验怎么可以有题库？附中出版社，也许你们没听过，附中出版社就有预官智力测验的题库。考试之前，每个人一本在那边看，这叫智力测验哦。这种157要了不起哦，这就是柯文哲。所以呢，哎，有趣了，党庆火搞柯文哲，黄国昌、陈自然讽刺柯文哲说：“你智商157被骗去签6点协议。”这些很严重，这种物件针对你党主席这样讲，这个已经不是在开玩笑了。这个已经如果在蒋介石、蒋经国的时代，这个叫政变，这个叫政变，怎么会这样子呢？看个相关报道来。大家都是把他讲说啊，他是因为蓝白合破局之后，他在什么遗憾啊、后悔？不是不是，我的意思是说，他后悔遗憾，就是说他怎么当初会有这一种的。观念去做这个蓝白合。陈佩琪爆料说，柯文哲后悔2024选战蓝白合。时间回到2023年11月，蓝白为了抢下执政权，决定谈合作。来，左边的摄影机。
诸侯马科同台政党协商，国民党和民众党达成六项共识，同意搭档组合选总统。不久后在军院饭店会谈，却是不欢而散，破局收场，也都输了选举。想起当时柯文哲说自己民调惨跌，当时在讨论蓝白合的时候，蓝的那白的先跑掉一半，等到蓝白合破局的时候，蓝又跑掉一半，所以事实上我们有研究过，刚好民调掉了两次。合作的合可以，合并的合我看就困难，因为 DNA 差太多了。我是说啦，那个志涵说挡在第一线，然后说志涵你怎么没有一棒把他敲醒？我说跟那个珊珊讲说，如果志涵一棒没有敲醒的话，你要一拳把他打昏。事隔八个月，柯文哲夫妻俩就是重提，仍对蓝白合懊悔不已。蓝营听了当然觉得刺耳。这基本上蓝白合不是已经翻页已经过去了吗？怎么是由台湾民众党再次一直提到蓝白合这个议题？在未来2026或2028还有机会合作的话，一定要秉持一个诚信和平的交流，而不是柯主席又被他身旁铜墙铁壁的母姐会所包围，这样所有的协议到最后一刻都有可能翻盘的状况之下，没有人会去跟台湾民众党合作的。林涛反呛是柯文哲毁约在先，蓝白双方大翻旧账，往事并不如烟。看看黄国昌怎么讲，一个号称智商157，他用号称哦，去年怎么会被国民党去骗签六点协议呢？陈自然是民众党的党团主任，六点协议时让3%让6%你都搞不清楚，柯文哲真的是智商157吗？为什么被别人说图利的时候还承认呢？是嫌柯黑还不够多？也许他说他认为这个很幽默，但是不是，我觉得这个是已经开始内部，这是政党里面的政变，民众党里面的政党政变。民众党庆火烤柯文哲，林涛今天轰陈自然秀下线，加入民众党有没有要加入呢？要争取备位主席吗？这个人叫做陈佩琪，他今天说他唯一的考量，我先生当得很好，当得很好吗？你现在被黄国昌、陈自然讽刺，你的智商157是怎么来的？哎，这起来触迷了，这正经哪里我看法？这个已经不是幽默了，这个是政党内部的政党政变。我现在分两个部分来讲。第一个哦，是民众党方面解释，把他认为说哦，他其实这个就像是什么脱口秀节目一样，像伯恩他们节目一样，就是你来宾到现场来，然后让主持人来考试，他们觉得这个东西呢，民众党支持者看了会很嗨哦，这是他们的讲法。但是第二个，我跟你讲，这个讲法让大家觉得吊诡的地方在哪里，在于说他不是只有单纯的提到，就是说啊，这个什么智商157啊，怎么会被骗去签六点协议？各位，他去签下六点协议是没有违法的哦。你知道黄国昌在现场讲说，这个我跟柯主席，我们俩有共同点，我们俩都是念台大的，而且我们两个农地上都长出停车场出来了。这个是黄国昌讲的话哦。你去想一件事哦，柯文哲的农地长出停车场，请问这件事是合法还是违法的？当然是违法的嘛，因为他的农地是特农地，是不能做停车场使用的嘛。所以当他去讲说这个特农地上面长出停车场来，而且还把它当作是说我们在现场党性大会的一个梗，讲得很大方，夸夸其谈的时候，各位，黄国昌在讲的是一件违法的事情欸，违法的事情可以把它当作梗拿来直接讲，请问他到底是要把它当作拿来开玩笑的梗，还是他其实是在考 C 柯文哲？因为这个像事情看起来比较像是在考 C 柯文哲，而且最重要的是，有个刚刚说。这个民众党内有一股气氛看起来很奇怪，为什么很奇怪？各位你去看啊，党庆上面呢，陈志涵跟黄国昌考 C 柯文哲的时候，请问一下柯文哲的太太陈佩琪有没有在旁边？所以我要问大家说，柯文哲笑得出来吗？我们一般来讲，什么叫幽默？调侃自己，调侃自己是自己可以讲。柯文哲如果自己讲说啊，我当时哦被蓝白给骗的，蓝白合给骗的，我智商157竟然去签他三点协议、哦，这个部分那个就是幽默，是柯文哲自己可以讲自嘲。什么叫幽默？可是是由这个来讲，所以现在很多人在看这个已经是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哦。而且哦，后面剧情的发展哦，第一个陈佩琪在旁边呢也是跟着笑，他是跟着笑哦。他们又笑不出来哦，所以你知道我们看到的反应是，就你的先生被人家这样子讲，你在旁边还跟着笑得出来，而且笑，这看起来笑得很开心，这是很奇怪的。那你说柯文哲的反应，柯文哲反应第一时间呢，大家都觉得他看起来就是笑不出来嘛，面色铁青啊。
结果你知道这一段话，民众党的解释是说啊，因为在那个距离呢，这个旁边的声音太大，柯文哲听不清楚，所以大家都想说，哎，他跟黄国昌距离一公尺左右距离而已，那为什么他都听不清楚黄国昌在讲什么？所以他们说柯文哲笑不出来，是因为没听清楚黄国昌讲什么。但你从里面至少可以确定一件事情哦，黄国昌跟那个陈志涵两个所讲的话的内容，对这个主席来讲绝对不是正面的事情。然后啊，要讲。对柯文哲来说，这几天笼罩在他散之不去的阴影就是：第一，他的金华城案子副市长、前副市长彭振声跳出来了；第二，彭振声所讲的话，勇哥你知道吗？彭振声讲的话，因为前两天的时候，一开始有一个新闻说，柯文哲说啊，彭振声跳出来打脸简淑培。可是我去看了彭振声接受专访的内容，他百分之八九十的内容跟简淑培讲的是一模一样的，不但一模一样，他还指引我去看一个东西啊。你知道他指引我去看什么吗？去看当时柯文哲为什么签给金华城让他公展的那个记那个依据，那个依据呢是依据专家会议记录，因为彭振声说啊，这个专家会议记录就说他们可以准用都更奖励啊，所以呢这个我就给市长啦，啊市长也签啦。勇哥你知道吗？我去看完会议记录之后呢，市政府单位跟学者啊，市府有四个机关，学者有六个。你知道四个市政府的机关里面有两个明确表达不适用都更奖励，学者六个里面有三个明确表达不适用都更奖励。那请问一下，做出来的结论里面六点七点结论里面没有一条说金华城可以适用都更奖励条例的，那为什么最后柯文哲签合的时候是可以让他准用都更奖励呢？所以这个彭振声讲这句话呢，反而是让我们看到，哎。我们顺线下去看的时候，反而看到柯文哲同意的基础，所谓的专家学者会议，其实他没有支持说金华城案可以准用都市更新奖励条例。所以换句话讲，专家学者会议一半反对，另外一半是找不到法律根据啊，所以送给柯文哲签。所以柯文哲问题大了，麻烦了，有没有违背法律非常清楚了。大家问的就是这个问题，是不是违背法令非常清楚了。不过柯文哲讲说。到底有没有后悔蓝白河破局？柯文哲讲什么？他重申说 DNA 差太多了啦，和平的和没问题，但是要合作的和就有问题，有困难。所以啊，柯文哲说蓝白河 DNA 差太多，朱立伦说我们一定是和啦。哎，朱立伦指的是合起来的和。不过他说啊，这都是正面的和，也包括和啦，包括和平的和。所以到底有没有后悔蓝白河？名嘴接民众党的困境，那个柯文哲消失了。那个柯文哲指的是他被党内质疑蓝白合的时候，就是那个时候的柯文哲，不是现在，就应该直白喊出，如果不合作就是死翘翘，你才可以后悔啊，你才来讲啊。所以换句话讲，哎，这个是柯文哲问题多多。所以呢，刚刚提到还原与彭振声谈金华城案的始末，就是刚刚我们的啊庆王提到的，简淑培呛柯文哲说，来来来来，议会直球对决，不要做俗啦。不要当俗啦，好，看看专家会议里面很多是反对的，是认为不适用的，柯文哲签名的，哦，后来给他适用。彭振声发声金华城再牵坡，蒋万安呢丢起来，他说调查中不评论，因为他不敢评论，所以这个问题可大了。所以哎，伟杰，啊，你看起来民总洞内部可能开始有一股内部的，我们可以讲说。党内内部的政变，我可以这么讲，不客气的讲，没有人敢，没有人可以这样拿来开玩笑说，欸，智商一五七，那也可以签六点协议，啊，连让三趴、让六趴都分不清楚，欸，这是有够离谱的呢。其实我觉得，从当时在谈蓝白河的过程当中，他们内部的意见本来就已经不一致了嘛，有一派人是支持蓝白河的嘛，有另外一派人不支持蓝白河嘛，才会啊蓝白河这个议题让大家讨论了那么久。这么支持，但是不。人怎么可以在党建公开质疑你那个一五七是有问题？那时候我觉得说，现在谈任何关于蓝白河啦，或者说这个六点协议有没有被骗，我觉得其实意义都不会很大。我觉得民众党他现在的重点是，他现在面临他现在的这个政党支持度啊急剧在下降当中，他未来如何寻求新的出路，才是他民众党必须要去思考的。至于这些过去的蓝白河啦、六点协议啦，啊，我觉得这个东西现在谈的都是多余的事情啊。因为说真的啊，毕竟现在在野党啊，在立法院啊是属于目前是属于一个合作的一个状态。那你说你讲这些过去太多的事情，对于啊两个在野党的这些合作啊，我觉得帮助真的不会太大。那重点就回到刚刚提到，你民众党不管是你在柯文哲面未来可能面对可能有这个官司的一个可能性，你要怎么去面对你因应
如果你的主席真的有问题，那你的权力核心能不能巩固？就像刚刚讲的，可能有那么多人旁边在虎视眈眈啊，哦，可能想派他去新竹，他现在说他坚守新北啊，那这个 其他各个每个人的一个都有各自的一个阵地要镇守，那柯文哲守不守得住啊？不管是陈佩琪要不要出来，那整个民众党未来的发展有没有可能可以越来越好啊？当然目前看起来，我说真的啦，但以目前的态势来说，跟他们的声量来说，我觉得是属于一个悲观的一个状态。但是我觉得还是一样，回到那国民党自己，我们还是必须要也是要更加努力啊。那就不管是未来任何的地方选举合作，或是中央选举合作，一定要走蓝白合吗？国民党自己要走出一条路啊，让更多的民众可以接纳国民党啊。不管是从我们的言论、我们的这些政策，或者说这些意识形态，能不能再扩及更多的一个选民？我觉得这是国民党自己要去思考的。不过不管陈志仁跟黄国昌去考税去讽刺柯文哲的智商一五七，不管他讲什么，但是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核心概念，国民党是骗子里面的核心概念，来注意看来，黄国昌陈志仁讽你的智商一五七，怎么去年会被国民党骗去签六点协议呢？所以换句话讲，其实放低姿态跟他们合作。所以其实里面啊，我要告诉大家说，除了黄国昌、陈自然那个叫做软性的，用另外一种方式的政党内的政变，在考衰柯文哲，要把柯文哲压扁，然后接下来可能让他消失的一种状态，或者是悲观以外，他里面还一直在告诉民众党的支持者，智商一五七。是被骗去签六点协议，是被国民党骗，所以反正里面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他们民众党的党庆里面的一个核心思想，就是说被国民党骗了。其实正在讲这个。哎呦，讲这么多啊，你就是一个党了吗？你不自诩为自己就是蓝白你不是自诩为蓝绿以外的一个最大党吗？那你被骗，你也要承担嘛。但刚刚这个用哥，你刚刚一直讲到了，就是说，我认为说，有个问题耶，他去讲说这个民众党被国民党骗，啊，不是之前他们才把民众党弄成附水组织而已。是啊，所以就是这样子啊。他们到底谁骗谁？对，他在强调被国民党骗，在党庆这一天强调被国民党骗，这才是这一个党庆里面火烤柯文哲的重点啦。大家看懂啦？我发现很多人啊，不管网友啊、网路上啊，没有把这一点拿出来，实在太可惜了。所以啊，你才这个才是重点。这个可能就是他们里面党内的要政变的啊，都是被改吼吼起来啊。因为柯文哲其实接下来不是只有这件事情嘛，你也知道，在台北市议会现在他被送他之案的已经有几件事了。你好，地狱与果阿桑啊，那现在最新的那个不是最新，就简淑培又提到这个有关于金华城的事情嘛，然后还有这个那个北市科的事情，每一件事情，接下来明天是柯文哲的生日哎。阿姨吼，不知道这个生日他会庆生的感受是什么？因为接下来一件事情一件事情都即将有司法检调都已经在动作了吗？那虽然现在蒋万安在台北市这个议会的立场，他都说没关系，我们都送检调了，好像一副很中立，然后一副都不关他的事情。但其实大家都睁大眼睛在看呐、啊。当然，今天前阵子他们这种党庆，民众党常常做一件事情，就是他们认为他们的那些小草都是年轻人，他们要做独树一格的风格，他们要无聊当有趣啦。柯林在咱这个黑框来，会觉得说，哎、欸，这好像有点不符合。这些年轻人会不会觉得说，哇啊，我们的领导者柯文哲竟然这么容易被骗，连智商一五七都是假的？因为智商一五七怎么会被骗呢？然后呢，连黄国昌、陈自然都可以随便的用软性政变的方式来考衰柯文哲。因为现在里面有一大半已经变仓粉了啊、这个党的领导者有问题耶、欸。所以尹茂凯出来说没关系，我老公做得很好，但当我老公被抓了之后呢，他的贤内助更好嘛，大概是备位主席已经要出现了嘛，好不好？是这样子啊，因为就是要铺梗的嘛。但你看得到里面已经波涛汹涌，现在已经是6%党了嘛。会嫁给这么容易被骗的人很聪明吗？嗯。那、啊、他也被骗了那么多年了，婚姻很难经营吧？不，冷冻。所以我在讲，民众党的党庆火烤柯文哲，真的看出了很多问题，证明一件事：民众党认为国民党就是骗子，所以被骗嘛。然后呢，再从我刚刚讲的，国民党在蒋经国、蒋介石的时代，你看跟共产党退此一步，几无思索，跟共产党要拼到底，所以绝对不可以。离开台湾，你不可以有公寓主义，不可以有牙刷主义。公寓主义跟牙刷主义，您听不哈？去 Google 一下，嗨，我懒得解释了。然后呢，所以不可以牙刷主义，不可以有寓公主义，公寓寓公并给了安呢。
所以呢，要跟共产党拼到底，绝对跟共产党绝不谈判，绝不妥协，哎，三不通，哎，什么都不能通，因为他们太共产党太会骗人了，就搞半天，哎，现在的国民党都违背蒋经国跟蒋介石，所以换句话讲，他们也骗了蒋经国跟蒋介石，所以现在的国民党真的是骗一个字而已吗？对哦，但是柯文哲显然是怕了。整件事情好看的地方在于说呢，在五月二号的时候，台北市议员钟小平呢就对柯文哲去提告金华城的这些事情嘛，结果五天之后，陈佩琪就宣布他要提前退休，那为什么？他要准备好，如果柯文哲被抓去关的时候要有代理主席啊，所以说他才马上在时间点上面五月七号的时候赶快宣布一下，哎，我要提前退休了，九月份就要退休了，做好这个准备。那接下来的话，柯文哲呢，在上个礼拜这个时候呢，就被国民党议员黄进明传出说呢，有朋友去拜访柯文哲，柯文哲呢就说啊，很后悔哦，当初没有蓝白合，意思就是当初没有投降侯友宜，真是太可惜了，要不然现在就可以选择哪些部长可以做。这消息一出来之后，照理来讲，正常来说如果是谣言，柯文哲要马上澄清嘛，该记者会说没有这件事情，哦，查无此事，甚至要去告黄进平。柯文哲都没有，也没澄清之后，现在就难怪他会被考试啊！因为柯文哲他觉得我怕我被关啊，我会被抓去土城，满脑子想这个，晚上都睡不着觉，搞到整个人就心神不宁，然后气势都没了。可是他底下的黄珊珊啊、黄国昌啊、陈志汉，他们还是有投入的人啊，他们还是想要主战派，想要跟国民党决一死战。要是柯文哲跟国民党投降之后，这些人位置去哪里了？所以他们就借着这个党庆的这个机会，表面上呢是一个火烤，哎，其实火烤。一般来讲的话是源自于美国那饶舌的这个元素，应该是一对一啊。例如说呢，我跟婉珍，应该是我跟他互相考线，怎么我跟他一起考线勇哥是怎么回事？这个很莫名其妙嘛，对不对？应该是两，应该是陈志汉跟黄国昌要 PK 才对，怎么他们两个一起去骂一个不讲话的柯文哲？很简单，骂进去。连国民党都没有办法进去。对啊，骗，就是骗。他就是要让柯文哲知道说，你要是敢投降国民党、投降卢秀燕的话，我们所有人会集结在一起，把你骂得更难听。今天只是先预演一下，就柯文哲被骂一骂之后，陈佩琪啊，怎么就开始在解释说，哦，没有啦，柯文哲后悔是说呢，当初不应该去跟国民党谈判，哦，谈的时候民调就下降，等等，试着在圆哦，柯文哲跟他朋友讲出来的这个心声，但是看得出来说，柯文哲现在怕被关，然后柯文哲底下竟然蠢蠢欲动，想要取而代之。哦，所以啊，火烤柯文哲证明两件事，我刚刚讲的第一件就是说，证明他们认为。民众党认为国民党就是骗子啊。第二件事情，证明民众党啊是傻子、啊，只有这种傻子才容易被那个骗子给骗了嘛。谴责受害者，哦，谴责受害者。问题是他们不是受害者啊，我们选民才是受害者啊。你看那巴西进去现在做什么？对啊，这个傻子跟那个骗子当时合在一起骗了我们选民，那些小草什么，也许啊。他们才是受害者才对吧？所以选民才是受害者，他怎么会是受害者呢？对不对？所以，哎，志胜，所以啊，这个火烤柯文哲两件事，原来一个是一个政党是傻子被骗，一个政党是骗子，就是国民党。哎，他是不是在这个？如果演的是这真的是这个的话，哎，这个政党蛮有趣的呢。我们说，如果被骗子骗第一次哦，你还能说，你还能只能说你太天真。嗯，那如果哦再骗第二次，那就真的是傻子了。可是看起来柯文哲心里面在后悔当初为什么不蓝白合。刚刚杨东也说过，之前 有人去拜访他们，就柯文哲如果早知道当初蓝白合的话，后面点点点点点，所以从这可以看出来还想要再被骗第二次。那看起来柯文哲还在想啊，哦，就是因为还在想，还在想啊。黄国昌、陈自然跟他讲，你智商又去，不要再被骗，不要再被骗了。可是某种程度，那个也叫做蠢蠢欲动的逼宫哦。那你如果还想着蓝白合，还想着要被骗，哎。我们这些人也是不挺你的哦，就这些人可能就这个架空柯文哲，或者是怎么样离家出走，不得而知。反正黄国昌的离家出走也不是第一次了嘛，哈。可是我讲一个点，明天呢、啊，好玩的地方有明天，明天宪法法庭要开哦，在这里，黄国昌、汪小玲联手要作战。哎，我让大家看，哦，这个是林传媒写的哈。换句话讲，哎，汪小玲是。挺共产党的，我们中国人嘛，哈、嗯，看起来哦，他后面都是这些，嗯，还特别写的新竹，清华大学，所以看起来他比较，有人说他挺共产党，哎、欸，汪小你到底是不是挺共产党？你出来讲清楚，你干脆大声讲，我绝不挺共产党，我要消灭共产党才能够反攻大陆，你就把它讲出来，不然我怀疑你是挺共产党。
啊，黄国昌，奇怪，黄国昌当时太阳花的时候不是很绿吗？不是很挺台湾吗？怎么跟翁小玲要联手呢？为什么呢？对啊，所以我们就很好奇，明天的宪法法庭，我觉得第一件事情先问翁小玲说，哎，你的宪法的认知当中，你的中国到底是哪一个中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共产党那个中国，还是台湾？啊，黄国昌，你先问清楚你要合作的对象。你都嫌柯文哲被这个国民党骗了，你自己会不会也被明天要被欧小玲给骗了？哦，还是蓝白要联手起来，又在意识形态是不是你上面去做？翁小玲到底是蓝的？翁小玲到底是蓝的还是红的啊？现在有人在问了，他为什么我们中国人的骄傲？哎，他到底是红的还是蓝？蓝的啦。啊，什么叫做我们？那为什么叫我们中国人的骄傲？中国啊？为什么我们中国人的骄傲？蓝皮红骨。那个显然，那个显然是共产党。